带小屁踢出来玩的。这个眼睛可能是被叶蚊子咬了，左边的这个眼睛有一点红。这几天下雨，这个水，哎呦，正准备给它放下去排便的呢，打了个标枪。这个水好像干净一点的，来给它放进去，下去吧。哇！哎呦我去，差点要沉底了。然后在里面玩一下。不过这种鸟它的水性是很好的，完全不用担心，丢里面它就游起来了。里面还有一些水草，好开心。我们往这边站，它知道追我了。哎，跑了跑了跑了！终于实现了游泳自由了。小鸭子游泳实在是太好玩了，我的手放在哪里，它就追在哪里。我家小孩最喜欢看小鸭子游泳了，这么精彩的画面，赶紧打电话喊他过来围观。好的，关键时候手机余额不足了，先充一下话费吧。刚好我最近对比的线上线下平台，还是抖音商城交话费优惠多，还能领话费券。你看，直接点评论区就行，最高可领2元话费券。我还给大家争取了专属达人券，还有机会领65元达人专属券包。充话费买东西都更划算，快去我评论区看看吧。过来，来，起来也是非常轻松的。听到我的声音，手往这一放，它就游到我的手上来了。去给它搞点吃的，搞了3条鱼了，直接冲过来了。现在这家伙饭量是越来越大了。最近一直下雨，想搞那种很小的鱼，搞不到，都是大一点的。我只能给它搞成这种小块喂它。嗯，它不下水了。哇，这么大一坨！不过都是鱼肉啊，给它处理成小块啊，它还是很好吞咽的。它又往我手上爬，大口大口的吃啊！这个我都处理过的，没有鱼刺，有鱼刺可能就会给它卡到，啊，一点点都要给它弄掉啊！每天我还会喂一点羽毛，因为它吞那个很小的鱼的时候，里面的鱼刺就没有办法处理。这个劲肉3条，大口大口的吃了几口，来，能干完呢，已经不多了，饭量越来越大了，我的压力也是倍增的，每天都要花好多时间去给它弄小鱼小虾吃，干完了，吃饱了再游一圈，放水盆里面。一下水它就往我手上游，羽毛游湿了的，要找暖和的地方。走，给它放回去。